我家住湖北省潜江市渔阳镇快岭村，在村头开理发店。在我家的附近有一个屠宰场，我每天早晨起来念佛的时候，就听见那些猪被宰杀时悲惨的嚎叫声，心里非常难受，想救他们。每天我念佛时就加了一个意念，希望那些猪能得到救度。大约过了1个星期，我徒弟李红松是个哑巴，上过几年聋哑学校，能看见阴性东西。他跟住我学理发手艺，学成后自己单开了个店，笑嘻嘻地来到我家，对住我就比划开了。他用2只手放在耳朵上示意猪，又将2手平摊向上是莲花状，再用手指向西方示意，猪去了西方。我听后既激动又惊奇，想知道究竟，就和他比划起来。我问徒弟是怎么一回事，他说是我念佛超度了猪。我又接着问他猪是怎么走的，他比划猪的样子，又作何石状，又比划莲花将猪接走向西方而去。我又问他我在家里念佛，猪是怎么听到的，他指着南无阿弥陀佛6个字，比划住说我念佛时就有很强的金色的光，像龙形一样。我不懂，在纸上写上一个光和一个龙字，比划住说我念的这一句名号，像龙一样的光不断地发射至屠宰场。为了检验他说的是否真实，我又让他看我默念。我在大脑里想着向10方念佛，他看了一会儿，比划说有8个方位，像8条金色龙形，南无阿弥陀佛圣号向8方不断地传播出去。我还反复问他到底方位有多少，他肯定得表示有8个方向。从那以后，我就发誓不仅每天跟那些猪念佛，我还要为那些所有尽虚空变法界的有缘众生而念佛。